买橘子时，只要记住这几个点，保准你买回家的橘子又甜又多汁，皮薄还好吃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菜味。橘子不仅营养丰富，并且吃起来酸甜可口，但生活中很多朋友却不知道怎么挑选，以至于买回家的橘子皮特别的厚，果肉呢还干瘪无味。因此，学会挑选橘子呢是很有必要的。很多朋友在购买橘子之前呢，都是尝过味道的，往往就是尝起来很甜，买回家就是另外一回事了。我们要知道，一般我们尝的橘子呢，都是水果贩子拿给你的。与其说橘子甜，还不如说水果贩子会挑橘子，因为他们的经验丰富，只需要看一看橘子的外表这些特点，他就知道哪些橘子甜，哪些橘子不甜了。下面我将这些细节呢分享给大家。第一方面，我们要来看一看橘子的颜色。通常我们可以看到橘子堆里面的橘子，它的颜色呢都是呈这种橘黄色的，还有一些颜色偏绿一点的。像我手上的这些橘子呢，它有一部分呢是呈现绿色，而另外一部分则呈现橘黄色。因为我们的橘子长在树上面，它所受到的光照呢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说有这个区别呢是很正常的。而我们的橘子完全成熟之后，就会呈现出一个橙黄色的样子来。所以说呢，优质的橘子通常呈现出鲜艳而均匀的颜色。成熟的橘子一般都是橙黄色或橙红色，如果颜色过于浅淡，可能意味着橘子还未完全成熟，口感呢会偏酸。其次，要注意颜色的一致性，整个橘子的颜色太过统一，没有一点点色差或者是斑块，有可能是浸泡药水或者是喷蜡了。如果橘子表面有部分颜色深，部分颜色浅，可能是生长过程中受到光照不均等因素的影响，品质呢是可以保证的。另外，在刚刚的条件的基础上，色泽亮丽、富有光泽的橘子往往鲜鲜度较高，口感呢也会相对较好。而颜色暗淡、无光泽的橘子可能已经存放了较长的时间，口感和水分呢都已经有所下降了。总之，在挑选橘子时，选择颜色鲜艳、亮丽且富有光泽的橘子，通常能在一定程度上呢保证其品质和口感。偏绿的橘子吃起来呢，它的口感呢就偏酸一点。第二个方面呢，我们要看橘子上面的叶子。挑选橘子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发现有些橘子上面呢，它还有绿油油的叶子，而且被从树上面剪下来的这个枝，剪口处看上去呢也比较新鲜。在挑选橘子时，叶子越多越绿，通常意味着橘子越新鲜。橘子上保留的叶子数量较多且颜色翠绿，说明橘子呢是刚采摘不久的。因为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叶子呢会逐渐干枯脱落，新鲜的叶子呢还能反映出橘子在采摘后的保存条件较好，没有受到过多的挤压或损坏。此外，叶子的状态也能从侧面反映出橘子本身的营养状况。如果橘子在生长过程中营养充足，生长环境良好，那么它所连带的叶子呢也会更加的繁茂和翠绿。所以在挑选橘子时，叶子越多越绿是判断其新鲜程度的一个重要参考标准。第三，看橘子的果期。橘子底部呢都有一个像肚脐眼的部位，通常来说，果期较大且微微凹下去的橘子，大概率呢会更甜。这是因为果期大且深，意味着在橘子生长过程中，它得到的养分更加充足，发育的更加完善，果实内部的糖分积累的也会更多。而果期较小且平坦，口感呢可能会偏酸一些，或者甜度不够理想。另外，如果是绿皮的橘子，也可以通过查看果期的颜色来辅助判断酸甜程度。一般来说，果期呈现黄色，说明橘子呢已经成熟，酸甜程度刚好。如果果期还是绿色，那么吃起来就可能有些酸。
第四，试试手感。当挑选橘子时，我们轻轻按压，试试看是否有弹性。按压起来有弹性呢，是一个重要的评判标准。有弹性意味着橘子的果皮具有较好的韧性和适度的柔软度。如果按压时感觉果皮过硬，可能表示橘子的水分不足，果肉可能不够饱满多汁，口感呢也可能会比较干涩。相反，如果按压橘子时感觉果皮过软，甚至出现明显的凹陷且回弹缓慢，这可能暗示橘子内部呢已经开始腐烂或者是变质。这样的橘子不宜选购。按压起来会回弹不塌陷，这样的橘子通常表明其成熟度适中。内部果肉紧实且富含充足的水分，往往能够带来更好的使用体验。通过以上这几个简单的技巧，您就可以轻松挑选到优质的橘子。当然，口感也会因品种和新鲜度等因素而有所不同，但掌握了这些技巧，您选到的橘子会更有可能达到您的期望。橘子好吃，可橘子皮往往呢都被扔掉了，其实它也是个宝。下面呢我就把它的做法呢分享给大家。秋冬季节干燥容易上火，咳嗽的朋友呢吃了好处多多哦。首先，我们剥下来的橘子皮全部放入一个大碗中，再倒入清水。我们都知道，瓜果蔬菜都避免不了要打农药的，所以上面多少都会有些农药残留。如果只是单单的用清水洗的话，是很难清洗干净的。现在我们就可以往里面加入1勺食用盐，搅拌搅拌，使食盐溶解，然后就这样浸泡10分钟。虽然说食盐可以把农药残留，但是大家也要注意了，并不是浸泡的时间越长就可以使农药残留去除越多，相反的，长时间的浸泡反而会导致农药被果皮重新吸收，所以我们浸泡的时间控制在10分钟左右就好。现在我们再把橘皮一张张的冲洗干净，这样橘子皮上面的污垢就会轻易的脱落啦。全部清洗好之后，现在我们像这样用刀把橘子皮切成细条。陈皮我们大家都知道药用价值很高，而且陈皮不光可以买，我们还能自己制作。其实陈皮就是我们最常见的橘子皮晒干以后制成的。我们在制作的时候呢，要选择成熟果实的果皮来做。然而在传统的医学中，3年以上的橘子皮才能够被称之为陈皮，而且认为陈皮越陈就越昂贵，所以有陈酒者良医说，所以我们平时如果只是晒干就使用的话，药用价值不高，就不建议大家做药使用了。切好之后呢，我们装入盘中备用。我这里准备了这种小黄姜，现在我们先把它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细丝。生姜的种类也分好几种，种类不同，其辛辣味也不同。视频中这种小黄姜泥辣味中的，还有一种本地的老姜呢，辣味最强，所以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选择姜的品种。切好之后呢，也是先装入盘子里边，先在锅中开大火，把橘子皮倒入锅中，然后迅速翻炒。这个过程中，大家千万不要偷懒，一定要勤快的翻炒，不然炒糊了之后，做出来就会有苦味，就不好吃了。然后开中火继续翻炒，因为橘皮的水分多于姜丝，所以我们不能同一时间入锅，不然就会出现姜丝已经炒快要糊了，然而橘皮还在带有水分的现象，所以我们就要把橘子皮的水分炒到差不多快干之后，然后再把姜丝放进来。大概16分钟过去了，就像现在我们看到的这样，橘子皮和姜丝都已经被炒干了。像现在我们就可以把火关了，然后就这样放在锅中自然放凉。然后把炒好的橘皮姜丝放进密封罐里，这个密封罐我们要保证无水无油，也可以提前用蒸锅蒸一遍，这样可以起到一个消毒杀菌的作用。像这样做就可以延长橘皮姜丝的保存时间，所以我们一次可以多做一点，像这样放上小半年
也不会坏。每次喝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取一点放入杯中，然后加入1勺红糖，比较喜欢甜的就可以多放一点，再倒入开水冲泡。大家千万不要直接用温水来泡，因为开水可以最大程度的激发出它的营养成分。搅拌搅拌，待水变温就可以直接喝啦。我们的橘皮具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红糖和生姜又属性的东西，像现在天气这么冷，我们喝上一杯这样的橘皮生姜茶，全身都会变得暖洋洋的，真的是冬天必备的饮品。像这样每天喝一杯，冬天再冷也不容易感冒着凉啦。今天的视频内容呢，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那里有更好的建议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随心进行分享。同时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点赞转发，使更多的人能够关注到这些实时动态。语言方便，语句方便，期待和您再度相逢，一同探寻更多的社会真相。我是瑶瑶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。